今日第36届团结金曲奖8月份要举办，团结中心就举办2个月的团结金曲剧展，邀请这3档得奖的剧团，有布袋戏团真快乐奖中剧团，也有歌戏团摩登计划来演出。三友啊，你说来吃点心无？真快乐奖中剧团是一个家族的布袋戏团，团到今已经第4代，90岁阿嬷江素美带囝孙仔伫咧台顶搬一世人的布袋戏，落去了后，阿嬷拢会传烧烫烫的饭菜，互戏班的家族食。讲夜饭真凉，凉的毋是咱做戏人，阁有看戏的人。就是阿嬷一句王爷饭真凉，甲大家拢念做伙，互伊的囝孙仔有一个想法，想要甲阿嬷的故事写做一出戏，或者王爷饭。这出戏剧也得到第33届团结金曲奖。阮咧做戏的时阵吼，足侪部分会拄到神，也嘛会拄到四周围啊，甲阮斗相共的人，啊，甲遮个故事全部拢甲放喺王爷饭内底。做戏人啊，拄到甜的，啊嘛拄到苦啊，拄到涩的。那无好，小生我只好用辛苦来赌下。另外，这出戏是歌戏团摩登计划所演的戏剧，或者文武天香。戏剧当中无设定条带，也无设定时间。戏出内面的口段会当主动向小新表达意爱，小新也会当介意小新。和英国传统的歌戏大部分咧讲的忠孝节期无同，编剧加入现代注重多元性别族群的元素。这出戏也得到第34届的团结金曲奖。故事的后面讲的是一种现代人关心的议题，比如讲民主自由，比如讲多元性别。歌戏内底敢会当有2个小生谈恋爱。今年8月份第36届团结金曲奖特别颁奖啊！这是团结中心甲过去3档得奖的戏出做一个展示，先来热身，希望延续这份感动，招观众做伙看到团结金曲奖的传统和创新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